们这个卡米克的男主人再跟我们报告一下哈。我特别喜欢庭院餐厅，现在光是餐好不能吸引我，我觉得那个视觉也是营养。我很怕那个装潢很不好。OK， 那现在其实最好的装潢就是自然。那你当初说这个地方是四下无人的，你不要邻居而找到这块地方，当初就是荒野蔓草嘛。那这个庭院你的规划什么理念？其实很单纯啊，我们就是放空啊。放空。所以我当时这些树都是原来的树，没有，很多也是植的。原来的树有一部是保留的，然后有很多是我摘的。哦，但是因为我看到不多的树，你还是有你摘下去的。其实我摘了蛮多树死光了，看不出来啊，在哪里？环境不对。你的意思是说你摘下去它活不了？对。也就是说这个地方的生态活不了就是活不了。对，其实我找的也很多是野生种。但是没办法。对，我花了大概20万吧，买了一些树种。OK， 花了些。那现在能够存活的是哪一些？现在存活都是它能够留下来就是存活的。其实你现在看到，就那棵榕树是从一开始就有，我就刻意把它保留在那。因为那可以代表这个地方它的东北季风是很强。对，它的树形。它一面是被扫。只有半边。那这个草地呢？我上次跟你的那个老婆有讨论过，一般的草地是要维护的，可是那个草种，其实你是知道它是去养出来的。对，你这边的草地其实是有很多种类。其实我当时也是花钱。你当初也是花钱铺草坪，可是它就是不能活。最后活下来的全部是原生。而且这个原生的是什么？都是那鸟带来，对不对？它的这个庭园就是有蝴蝶也有小鸟，都有，叽叽喳喳的。对。然后早上一定鸟就在上面。对啊。但是呢，这个我要问他，你事先知不知道你们家的庭园后来变成候鸟的停机坪？我当时没有考虑。你看他不知道哎。知道，但是我在盖房子的时候碰到了。盖房子就知道了。我盖房子的时候，因为那时候刚好快到8、9月的时候在盖房子，我的工人曾经为了看鸟停工，因为突然就那一阵子刚好整个候鸟就是南迁。几月？就是在大概9月左右的时候。鹭鸶啊，成群的群在天上飞。你说的成群大概是多少只？可能就500-600只的最大量的时候，它整个鹭鸶那个成群是很壮观的。而且它是陆续一群一群的出去。你有没有录？有没有拍呀？一定忙着盖房子。当时因为不知道，所以大家就停了哈。你说包括工人吗？对啊，工人就工人是在地人哦。没有，高雄来。高雄人，所以大家都看傻眼。有一部分是在地的啦。在地人会不会觉得这有什么好看？这很也会，其实他也很少看。他也很少看。对，因为他地点不对，他也看不到。那个第一次这个记忆应该很深刻。对，但是我并不知道说他会不会落在我这边。他都是出去。可是你既然看到，就表示他这边是他的航道。是他航道。对不对？所以那是第一次。南迁的必须。南迁的第一次，你这个对你来讲是不是很惊喜的事情？对，当然是啊。你家在人家的航道上面。所以我当时也有一群客人啊，或者每到那个时间，我特别告诉他，在什么时间点，我每天大概下午5、6点黄昏的时候，对，你就要注意看着天空，因为有时候一整群就这样一群。我上次来我就在这边坐嘛，坐等到天黑嘛，一直在等嘛，就在看鸟过去。那所以那一次以后，你有很清楚说，其实这个事情会陆续发生吗？每年的固定的，几乎是固定。有哪几种鸟？其实这边最多的就是鹭鸶。鹭鸶。对。好美哦。那鹭鸶再来就像灰面鸠。灰面鸠。就是南迁。国宝级耶。国庆鸟的时候。国庆鸟。那如果天气不好，它整群性回来，就在这边绕啊。哦，还有回来的。它在这边盘。不过正常它不会盘到这么低，它就一出去的。国庆鸟还是飞得很高的出去。那天气不好，它整个会在这边。其实它的高低就是一种气流的那个反应嘛，对不对？但是鹭鸶一定是从这边出去。对。然后高度都不高。哇，一定从这边出去，然后他们休息的时候就在你们家这边。对，它如果有时候它一旦天气不好，整群就下来，就全部整片。哇，你们这个是给人家免费的加油那个休息站呢。还有整片是全部到。哎呀，那他也会很高兴，这边给他们这个比较好的环境啊。那我会觉得，其实我们当然留草坪，本来就是想给自己。真的是这个就是无心插柳柳成荫哦。啊，也可以这样讲。你会觉得心里很有一种喜悦。如果我是你，会好开心。我会觉得说，奇怪，好像莫名其妙就找到一个很好的地方。对呀，这个事先没有预算出来的哈，然后。但是我们可以，本来就可以预期说这边生态会很多。你是因为这边生态好，可是你还有很大原因，是因为这边的那个潜水跟海边就近在眼前嘛。对。但是你会变成候鸟的一个往菲律宾南迁的一个中继站哈，
我觉得人生在世，你可以有这么一个空间，这个很棒，感觉好棒。这个就是，这真的是天人合一，就是天跟地还有生物，大家都我们一起用这个空间，对，好棒哦，对不对？对，哇，其实我觉得这些人就这样，要把空间，对啊，能够让跟自然能够尽量去结合它。所以你看，对的人在对的地方做对的事情，就有很多好的事情会发生。其实卡米克还有另外一个他始料未及的事情，就是既然你这块不毛之地，你当初水源一定让你伤透脑筋，对不对？因为没有自来水嘛。那时候刚开始没有，结果你竟然挖到温泉，笑死人了！温泉等一下再讲。我是觉得好好玩哦，所以还是我那句话，就是对的人做对的事情，只要找到对方，有很多对的事情就会一直在发生。就是，其实有很多事情都不是你预期的。对对。你可能的初衷的想法就是很单纯，就出发点要好。对你只是想要说啊，我来这边生活，然后能够跟这个环境，然后你喜欢这样，对啊，就单纯这样。所以我想说5大幸福旅宿哈，能够比过人家的，除了建筑服务之外，还有这个有哪一家民宿门口有飞鸟的停机坪？所以我们现在这个季节跟时间是没办法，我们就用照片来让人家看看。哇，几百只白鹭鸶的场面真的是好期待。这边其实，如果像平常的话，一大早你起来，你可能很难去分辨到底有多少鸟。很多种。太多了，因为它各种不同的叫声。来到卡米克，就是除了听到小野丽莎以外，就是小鸟叫。小野丽莎一定是贵夫人喜欢的。在那个自然的。哎，这种庭院好照顾啊，只是推草。哦，不一样哦。啊，不好照顾。如果下个雨，大概3天要割草。哦，就是我就讲，你最多只有一个工作叫割草嘛。割草也有割草机吗？其实在海边啊，其实代价还蛮高的。哦，我今天讲到那个重点。你在海边，你所有的东西的损坏力啊，损坏力非常高。你这边是2个挑战哦。海风侵蚀度，今天还有温泉哦。温泉的管线问题也是很严重哦，所以你要维护这个民宿，其实成本高。那个草坪呢？我个人啊，外行人认为，我觉得就是你了不起就割草，割草就一定你的事嘛，对不对？你看你的皮肤就知道你常常在户外嘛。你这割草啊，那样常割了。你这个草坪割完要花多少时间？2天。啊？一个人2天。不是2个钟头就结束了？没有啦。不是就这样子，车子开过来开过去就好了吗？开过去2个小时。哦。但是你还有一些边啊要修啊什么的。哦，要修，那个是要手工。对，你要掰割草机。然后我上次来的时候，你是不是割完的草就丢在旁边给它当堆肥？那因为你草不高的话，你就割，它其实都很短，一散就散掉。哦，所以这个又是一个 recycle 啊，就都在那个里面了。哦 ，OK， 所以你那是2000几年开始盖盖的时候，几年？到今年第8年了。第8年，2005。第7年，2006，开始盖，花了多长时间盖完？我们还花不到1年吧。哦，很快哦，就前面的工作做好。对。你应该有些绿建筑的人，那个整个的资源团队不会被人家拖到工。应该说是当时我是找我的同学他来做土木。哇，所以他们要盖一个这个优质民宿，还要有同学做土木。这个有差。其实盖房子哦。我觉得盖房子还真的要点概念，要有概念好。OK， 好，我们现在就先把这个，你的草坪跟会在这里生活的那个姻缘关系有交代清楚。接下来讲比较硬体的部分，就是你的房子怎么盖的，好吧？我是好奇宝宝陈爱玲，你是？我是卡米克的主人王复兴。复兴啊。我很喜欢民宿，但是我已经越了解越不敢自己盖民宿。我真的几年前还有这种想法，哪那么好玩呐？其实盖民宿也蛮好玩，但是要做功课。没有看什么人玩，你也可以玩，我们没办法玩呐，对不对 ？OK， 我们已经那个用好了那个空间，可以把那个门关起来，免得里面的人没冷气。不行。当初你这个地选的时候，你心里很清楚你要花什么钱下去。我以前的经验，人家告诉我，其实你看不见的地下排水跟供水，其实那个花很多钱。对，没错，确实是这样啊。你当初怎么规划的？当时就是说，其实我们要盖房子去考察蛮多东西的。连这边的地质资料，红色的土，对我都想办法去调。但是应该回溯说，
我之前我们有做一些功课。等一下，我们现在2个人要有个默契。我们今天讲的是那种吃喝玩乐型的那种民宿报道，什么台湾时尚玩家那种，就是耍宝搞笑的，还是你讲细一点，让人家变成是一个想带民宿者的先修班？如果要我们要讲怂个轻伤，还是要讲深入一点？讲深入一点的啦，对不对？我们让别人就是知难而退，不要随便开民宿。其实不要说知难而退，我说有备而来。当你是有备而来，那你就讲细一点。那如果你有备而来，你就自然水到渠成。OK， 你就没有不需要去在，对啊，就好像你其实没有在做什么特别做功课，因为你那个过程其实都是你在练习。对。所以我说，当我去找一个地的时候，就比如说我想要，当时我有一个想法，就是我想要种一些东西，那你这块地能不能种？你那时候想种什么？对，我想要有一块小农场。小农场。对。所以你那时我吃的南瓜啦，什么都自己种的。所以我当时在把地叫整地的时候，我就把土推下来。我后面那个农场的土就全部推起来。我不要让我跟你这个建筑的土去混到。等我建完了以后，我再把那个土全部推回来到我那边。所以我那个种。你先有保护说原生的那个原来的地土在所以我原本种的那个土学问，原本就是在整个建筑过程当中是被我推到一边去保护起来。那时候你知道它能种吗？因为我看到的是红色。对，可以种。是什么土？因为我都到农事所去做过。去研究过。就是我把水跟土拿去给农事所看，问他说我到底这个能种什么，或者说我这个土质是，比如说它含矿啊，或适合种什么，或者它的水适合什么。你报告出来说的是？报告出来就是我不适合疫苗。因为我的水偏硬，你是硬质水，这个我一喝就知道。那它不适合做疫苗，但是我如果要种菜 OK， 可是这边的气候能种的菜又太有限，那气候太变化高温嘛，但是多少能种，你心里那就冬天那就一定可以种。OK， 好，那接下来。这个关于我们现在看不到的地下的工程，你做了些什么？地下的工程，当我买这块地的时候，或者说我还没买这块地的时候，我去，就好像我去看花莲一样，它也是一个断崖地形啊，它说有山坡啊，它晚上可能会有气候会有什么变化，春夏秋冬会有什么变化。这个地方我也去做过研究，这个地方春夏秋冬会有什么变化？你到别的地方都住过，去观察这个地方，你买的时候有没有也来住啊？有啊。真的有住啊？住哪里？我就在前面。那个木瓦房下面搭了一个棚子搭棚子，我就在那边露营盖房子的时候，你们的人就在那边露营。没有，还没盖，我就在那边露营。没盖之前就来露营了，露营多久？1年。各位想盖民宿的人，你有没有心理准备要做这个动作？我们会来这边看一看，说这边春夏秋冬的环境的变化。虽然你以前常来，可是你来的时间可能不是，你是6日来。后来我们开始对这块土地开始想要做规划的时候，那请问厕所在哪里？我们家那时候还没盖房子啊。厕所就在野外。就野外哦。对啊，你就露营站外面有一个厕所。你还真娶对了老婆，你看这种老婆可以陪你这样玩。所以那时候我就把人家那个建筑生的那木板啊什么，就在那边搭一个棚子。棚子自己搭的。对。就2次工把那些木料都载来，然后就把它搭起来，搭了一个那个类似高脚屋的。你如果留着不是很有意思？那不行，那时间已经久了。一定不行。好 ，OK， 好，那就是既然在现场都有看。你刚才谈到地的问题，我就曾经调过河山的地址看看。所以我知道这是整个是地盘。地盘呢，那就很 OK 啊，很棒啊。在这边盖河山的，就整个它其实是一个大地盘。它会盖在这里，就是因为这里的地盘嘛，安全呐。OK， 所以这个可能就很稳牢，很牢固。你要一个地方可能。基本上它的环境的自然环境可能稍微有点概念。那比如说你又考量到你刚才讲的排水啊，是啊。请问这大片美丽的草坪下面有没有自动灌水啊？没有。没有啊？没有。哎呦！只能说我当时为了要种草的时候，就在上面可能加了将近1000米的水管在里面绕，然后做了大概200-300次的那个洒水动作。是。现在有撒了2个月。刚开始的时候。刚开始，再就把它拆掉了。现在绝对不需要。不需要，就拆掉。它已经是这个环境里面的草是大部分。了解。它已经是。我初步看一下，好像有4-5种对。都是我们在都市里比较少见到的那种草。只有这个当初我买的。对，这个是我们平常常见到人家的那个做草皮的东西，然后这个是偶尔看到，可是有一些还带小花的，那个都是没见过的。这个都是原生的，就是那个都是鸟带来的。对啊，而且各式各样的嘞，对，
那然后接下来重头戏来了，就是盖房子。盖房子对。你这个要挡海风，抗盐分。对，抗盐分。还有就是大自然它的曝度，还有光线。我们虽然爱光线，可是某种程度光线也是光害呢。对对。你会不会受不了？所以你可不可以风水一下，谈什么坐北朝南？你的方向是什么规划？应该说。当时你一定会有一个想法说，我要不管你要盖房子或什么，就是人家停车你也是要找那个树荫在那边。其实你要盖房子也会这种想法。那比较幸运是我们没有周遭没有什么阻碍物，也没有邻居，所以我不需要去考虑到我到底要怎么坐向会不会受限制，我爱受哪边坐。重点是说，景观的问题，第二个必须要景观。对，可是它自然的环境是一个决定因素。日出日落是一个什么？你不要。等一下，日出是在哪一个方向？东边。那边日出。OK。你不要东照，你不要西晒，大部分能够避免。那你自然，你这房子已经南北向了。对，你的东西就会比较阴，里面就会有风啊什么，对流就会比较好。那还有你的风，比如说这边有东北季风，然后到了夏天它又有东南转南风，从那边吹过来。对。从那边吹过来，东北季风从这个方向。哦。然后又有台风，尤其你在海边。台风东航是什么方向？然后你又三边是海。台风刚进来的时候，东北向进来。这个不可怕。可当它出海的或者出去的时候，它会回旋，台风是逆旋。它回来的时候西南向的时候，那个风才是出来。就是那边。对，从这边转这边。这就可怕了。所以你看那个房子的所有的窗啊，都是外推，都是在挡风。叫风就推进去，外推的意思就挡风。对，所以你看所有的门窗，考虑这么多呢？全部是因为风回来是这个压嘛，全部挡住了。所以你这个房子这个方向其实是考虑很多大自然的因素的。就是考虑。我们现在看到的是美景是加分，可是对于房子来讲，这个个都是挑战。你如果弄错的话，如果我们今天对象开那边，我告诉你。西晒那个阳光受不了，可能台风一来，那个门窗拉不住了。那你冷气就要花很多钱，然后整天开冷气。然后如果到了这个地方，天天坐房间里有什么意思？就一定要坐不住啊，是不是？那这个建筑物的，我上次听你讲的，我都记不住。你的墙很厚。墙其实它不是说非常厚，它是比一般厚一点点，但是最主要是那个材料。材料我当时用，就是当时所谓人家就在说所谓砂岩。那砂岩其实他们一般砂岩是做来做装饰，可是当时我们会做这个是因为有点实验性，但是它其实效果真的不错。但是我们用的砂就是用整根细的细砂，进口的细砂。还有进口？对，因为要结晶砂。结晶？对，要结晶砂。听起来就蛮昂贵的。对，成本比较高。那结晶砂比一般的砂贵多少？一般砂可能。我们讲一封就是他们那个一车，可能一车可能2封，小车2封。比起一般的贵几成？可能只要贵几成哦。如果一包将近300块，一包贵10倍吧。啊，我问你贵几成，你告诉我是贵10倍啊？10倍。你还是照样把它开了？哇，你这真的是。因为一包像水一样就300块。这些事情事先都规划好的吗？还是边站边走？没有，当时在盖的时候，其实就一直去。我说我们没有时间那么赶，所以我们就一直去考量去。就是去接触很多材料。做到哪一个阶段，就是一定去清清楚楚说我要怎么做。对。那结构体呢？结构体全部是钢筋水泥。钢筋水泥。那钢筋水泥里面就走2层钢筋。我忘了前面要问的是地基。地基地基你怎么打？地基当时我们用。它是岩盘呢。对，岩盘。那不好打。对，所以我们不是做深，我们做连续基脚。因为这边是地基，不需要做筏式的，所以筏式是整片。所以是。老板有人要打电话是？这个你的电不是？就会整片滑式啊，可是这个是岩盘，不需要做。他其实做独立基脚，就够了。我建筑师给我是独立基脚，他认为你这个是岩盘，绝对是够的，就足够了。对，可是我当时因为我同学帮我盖，他说。那连续基脚再强度再高一点，就是不独立基脚再就是连续基脚。连续基脚把所有的柱子全部连在一起，在底下是连。岩盘呢？你放心，这个古老的那个大地层的东西，所以它的安全的稳定性很够。然后再来盖的时候，921我去做就在做2个月，所以房子看多自己会怕。所以我在盖的时候，你怕什么？你觉得最可怕的房子是哪几种？
就是你的整个结构是有问题。当你地震的时候，如果你自己都不安心的话，你在里面，你晚上睡觉，你可能就第一个一般人也不知道啊，我们也不知道，我们住进一个房子到底要担心还是要放心？盖房子你就可以做到这一点。所以我当时盖房子，建筑师给我的结构，我就跟我同事讲，我的结构要加强。那所以当时加强的管道有几种？第一个就是我们把钢箍跟钢筋的那个粗细改变。再来我们就是加粗吗？对，加粗以外，还有比如说你这个墙面板，你只要走一层钢筋。那我们把它当剪力墙来做，我们就2层钢筋交错。请问什么叫剪力墙？听过但是不懂。剪力墙就是当你有这种交叉的应力的时候，它会受到那个相对应的剪力。减少的减。对，不是剪刀的剪。剪刀的剪。对，就它用这个支撑把你撑住。所以我们把那个墙，本来它只是一个强过它的韧性。对，我们只是一个隔墙而已。那有的是砌装啊，那我当时都坚持全部灌浆，全部走2层钢筋。所以那个灌浆的工程就变成一个很浩大的工程。你这种是那种盖那种豪宅啊，盖那种别墅的，结果你是在盖海边一个小屋子的工程。盖这个房子的成本就变成非常高。对呀。那个柱子。然后你刚刚讲的那个是中间的结构以后，然后柱子弄得特别粗，比一般的人粗多少？一般这个柱子如果你在外面看，大概开6层楼以上的柱子，搞不好还没这么粗。6层楼高的房子的柱子还不见得这样粗。OK， 那这个外观呢？你现在你看。你这个海边房子这状况很好这么多年了。它你用什么东西？它是砂岩嘛。砂岩。那砂岩它就是结晶、耐酸碱、耐酸碱。是哪个国家才有？其实砂岩是现在现煮的，因为它材料改变，它你可以做到这样的材料，就是比如说我加进去的不是水，这是树脂。我整个的树是用树脂。你有加树脂？这个是加树脂。那一般水泥是加水，我们不是加水。加树脂，1桶500块这样灌，所以1桶也要500块。对啊，所以在灌水的时候，那个水泥落掉了，我们都觉得哇，太浪费了，因为成本很高。树脂加上水晶砂。所以当时我把这个外墙盖好的时候，成本是，我的同学告诉我，如果你用瓷砖来盖是3倍。3倍。瓷砖的3倍。可是你知道你要这样，你当初在盖的房子是准备这个房子要用多少年？我认为它至少100年。100年哈 ，OK， 你看起来都很 OK， 可以一直在，你可以去改它，跟它整个结构体是很强。对啊，你看到没有？这个民宿的招牌已经老旧成不像样，这个墙壁还是这么的新。那我们当然很多材料我们都尽量环保。比如说像我要盖房子，比如说要排水，我要垫多高啊，这个当时都有考虑。对。比如说你要让你的水的排水的斜率要够，还有你的水，我们当时也考量说你的水在这边用，你要回到这边，所以就是全部都是渗水面。我们都是酸的，不像很多人都搞那种水泥，就把它整个都封死了。对。像台北市的公园都美轮美奂通通都是不给你泥巴地，我不知道那是怎么回事啊。那维护很好维护。不是那个做工程才有钱啊，你弄一块草地没有工程啊。其实草地的工程，结果这个要做也不小。结果你就是原始的摆在那一样要花钱嘛。对。可是你水泥的一铺上去，最主要草地要维护。就整个都是没有呼吸的地方，还有我们当时，所以你刚刚讲到这个水，你是说这边的水本身也是在地巡回吗？对，尽量就是这边的雨水啊，或者这边的用水，你就让它回到这里。那为了防盐害、防风的话，你其他的建材还用了些什么？就是很多你要可能就当时的小用木头，尽量用木头，选择那个耐的，那个木头通常是。可是你才会在，但是这个到最后才觉得说，其实，在木头在室外这么强的阳光底下，也耐受不了。耐不了多少。对，常常就是你要重新油漆啊，要不然一段时间它还是会坏掉。我也买过2张，就是所谓的耐的那种木材，那个野餐桌椅啦，它真的耐啦。可是说真的，它随着你讲的阳光跟雨水到后来它就松掉了。对啊。它也是要电气淘汰的，电气淘汰。还有它是有寿命。对，那其他的建材，你的房子不显老态，不显疲态，应该是连室内的用品什么通通都有讲究。其实我特别去，应该说还是说你的耐旧率很快，只要有一点状况你就换。对，其实有很多耐旧率。那你这样子会比一般的民宿的成本高？对。高多少？高多少？简单讲好了，电视大概保护期到了，它就是换了。保护期到了，真的。冷气大概保护期没到，大概也换了。也要换。所以各位，你付给这个卡比克的那个住宿费的时候，不要忘记有一部分是这个成本。那个速度太快了。太快。会不会你选择这个地方？
不会，因为我觉得这个是本来环境的代价。本来就这样，因为不是每家民宿天天都满档的，你们这个是住房率是非常高的。不要告诉我，我知道，我也调查过。还有另外一个，我觉得我们不要忘记初衷。你跟惠丽会来这边，其实你们是爱自然。对。到哪里去找一个，只要客人已经安顿好了，马上就扑通就跳下海去了。这个你就说要上海，我已经算全国离后壁湖浮潜区最近的。对啊，全国最棒的那个生鱼片最便宜的地方，然后那个浮潜的服务也最好的地方就后壁湖嘛。是啊。其实我们这个还有一个很重要的，我们那边盖房子，我们还会考虑到我们对环境的冲击。这句话你要再说一次，你盖房子要考虑到什么？你对这个环境的冲击。要降低到最低。你觉得你有做到？所以我们当时在盖这个房子的时候，我就没有设计排水沟，我们就不设计排水出去。根本就没有那个人使用过的废水出去。对，所以我们就全部都在这里面。水都在这里面处理。你自己处理完，用什么方法来处理？是，我们会把比如说那个污水处理加大。还有加你所有用品。尽量都是自然的。自然的，不要用那种化工的洗洁剂。对。然后我们就加了阴井排水让它自然的那个过滤渗透然后到生态池。哇！所以这个工程可能会多花你一些钱。绿建筑跟环保概念。对，会多花你一些。所以你们这是幸福旅宿，我是讲的是幸福。可是如果说我们要说10大或5大的那个环保绿概念的旅宿，我相信你也会名列前茅，因为没有人这样做。少。我接触那么多，还很少人谈到这一块。比较少人愿意花这样成。这个不是成本。对。还有工。成本有一段时间你要还要维护，对啊，你要维护。可是它基本上的出发点是个概念，对。你说你今天开发了这块地，你就是只有5%来盖建物，其他你根本没有废水管出去，这个就已经说明一切嘛。就是说你基本上就是你把你自己放成这个生态的一部分，就是你不要给它破坏，不能做到100%，对的，你已经做到尽量没有给人家扣分，尽量说你在这个环境里面，你能够跟它共处。对，所以这个你对得起这块土地，结果没有想到这块土地更对得起你，因为竟然不毛之地。我第一次看你们网站上的文宣，我想说，我只要看到温泉2个字，我头脑就会出现交响乐，你知道吗？因为我就是最爱温泉的。垦丁后壁湖怎么可能会有温泉？结果还真的是味道浓到不行呢。其实它本来就有。它本来就有，它本来就是在出水口。这段我们来找个水龙头来讲。